成色不错嘛，也算个宝贝。掌柜的，那几个人怎么处置？着什么急啊？关他一宿再说。好。 云姑娘，有点冷啊。不用你管。云姑娘，问你个事儿。说。你刚才为什么要救那条狗？我说你有时间在这儿想这些乱七八糟的事情，不如想想我们怎么出去。我自有办法，你就放心吧。你有办法？嗯。你有什么办法？你快说啊！你先告诉我。 方才为什么要救那条狗？自幼呢，我就在严寒的地方受训练。站稳了！从来我也不觉得我比那些男孩子差。能不能站稳？能不能？事实上，我也确实比他们强啊。不疼是不是？是不是？不疼是不是？你想象不到那种军训是多么惨痛的经验。那个时候。 我唯一的安慰，就是我收养的那条小狗，乖乖。云香柔，现在我命令你，立刻马上给我杀掉它。那后来呢？我亲手杀了它。 动手啊！云姑娘，此事也不必太过伤心。我说完了，到你了，我们怎么出去？哼，等时辰到了，自然会有人请我们出去。什么时辰？时辰，就是时辰。 这是我们侯三爷。见过洪三爷。就是你们两个人在我地盘闹事儿。我是宫中的锦衣卫。洪三爷，我二人误闯贵室，并无意造成事端，还请三爷见谅。我不管你是宫中什么人，到了我的地盘就按照我的规矩来。这个自然。这就是你说的高人。 是啊，我看也不怎么高嘛。三爷不妨试一下。小道不打诳语。好，我就信你一次。若是敢骗我，有你好看。请吧。这怎么回事？正办丧事呢。我瞎呀！我是问你为什么到这儿？待会儿便知。这么走了呀！
这什么呀？这是干嘛呢？这是啊？不灵灵不灵啊？骗人的吧？这能不能行？怎么回事？骗人的吧？快点的！肯定是骗子！干嘛呢？这呢？啊，弄去啊！哎呀！夫人，你活了！活了，真活了！谁知道？说不清，真活了！现眼下就差一步了，还差一步啊！打耳光啊！这是我来还是你来？还是我来吧。这得重一点。哟，真打呀！噎死我了，真是！活了！好你个红三，你敢打我是吧？过来！你敢打我？你敢打我？宝贝儿，你敢打我？我打死你！我跪下！哎呦！红三啊你！三爷，够大的呀！啊！起来呀！起来呀，三爷！看我收拾你！让你打！你们赶紧给我滚！快走！走啊！看我怎么收拾你！让你打！赶紧让客人进客房休息。二位，我们请。我这，谁敢打你都敢打！你什么事儿干不出来啊？宝贝儿，哎呀，让几位见笑了。昏三爷，请坐。三爷请坐。这个女人呐，就是麻烦，得哄，不哄的话就容易出乱子。只要洪三爷处置得当就好。得当，当然得当。我是谁嘛？这一回啊，我这老婆要是真死了，就真出大乱子了。幸亏兄弟你妙手回春呐，你是我洪三的大恩人。来，哎呀，小意思，不成敬意。洪三爷，我等可不是为了钱财而来的。哎呀，我洪三生平不愿意欠别人的人情。这样吧，你有什么事儿直说，只要我72债，有的绝对保你满意。好，既然洪三爷如此爽快，我们想要一张图。什么图啊？仕女图。仕女图？就是前天夜里从宫廷里流传出的那一幅，那就是仕女图。我想想，哎，还真有这么一回事儿。去拿过来。是。哎，小兄弟，我想问一下，你是怎么知道我老婆她是假死啊？呵呵，天机不可泄露。不谢。哎，我就认小兄弟这个朋友了，有什么话你就直说。多谢洪三爷。以后我们就兄弟相称，可好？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三爷，给你图。兄弟，你看可是这幅？就是此图。多谢洪三爷，那我们就先告辞了。哎，不留下吃个饭吗？饭就不吃了，我们还得着急回宫复命去呢。哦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送客。是。告辞。请二位。
你也累了，可以去了。什么鬼？喂，喂，站住！我问你，你怎么知道洪三爷家在办丧事？再说了，你怎么知道他老婆是假死？最重要的，你怎么知道有人会来地牢见我们？说这么多，就是想知道刚才是怎么回事呗。那怎么回事？原来那个掌柜是假的。你帮我跟他解释一下吧。遵命。道长地牢入定神游，将甄掌柜捉住，然后由我替代他。都跪下！跪呀！跪下来！快快快，哭！哎，对，哭！哎，你来了！哎，哭！快哭！哎呀，哭！三爷来了，我有话跟你说。什么事儿？你是说他们能起死回生？是啊，他们人在哪儿？在地牢呢。昨天晚上在鬼市闹事的就是他们。闹事儿的？你怎么能确定他们是高人？我查过他们的底细，此二人确实有此本事。行，会回去。好。于是，我将洪三爷带到地牢中，剩下的事儿大家都知道了。等时间到了，自然会有人请我们出去。这是我们洪三爷。哦，原来你说有人一定会来地牢见我们，就是他。那现在那个甄掌柜呢？应该还在睡着吧。来人！来人！来人呐！掌柜的，走，跟我去审昨天抓的那两个家伙。那俩家伙不是昨天已经放了吗？谁放的？洪三爷呀！你忘了，还是您带着洪三爷去见的他们，他们还把嫂子给救活了。啊？还有这事儿？小蘑菇，看什么？没看什么呀？你就是个憋不住事儿的人，有什么事儿快说。我还没事儿，我能有什么事儿？我就是吧，昨天晚上拉肚子了，拉了很久，很久。吃坏肚子了？那要不要找个大夫看看？哎，别，也不是这么个事儿。就是昨天晚上吧，我一直拉到了晚上，我就看见有李公公，还有老糊涂，还有你们仨进了小黑屋。这件事儿，除了你，还有谁看见？
昨天这事儿，你千万不要和任何人提起。包括天目道长。如果让任何一个外人知道，你我都会带来杀身之祸，懂吗？小蘑菇，哎，好小子，嘿嘿，想往哪儿跑？没跑，上次用妖怪吓我们是吧？这次看我们怎么整你。不是，上任有意外吗？吃什么呢？给我。你要吃啊？对，给我。给你啊！别跑！站住！你们别追我了！别跑了，小蘑菇！大胆小蘑菇，还不下跪！皇后娘娘恕罪！皇后娘娘恕罪！哼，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天目童身边的小太监，这主子不识好歹，这下人也跟着以下乱上了。奴才不敢，皇后娘娘，我这是后面2个太监追我，奴才情非得已的。住嘴！还敢顶嘴？按宫中律法，冲撞皇后该怎么处置啊？回皇后，轻则50大板，重则押入天牢。那还等什么呢？是，皇后娘娘，皇后娘娘，对不起。且慢，微臣参见皇后。于大人怎么在这儿？刚巧路过，我听到声音便过来看看。敢问皇后，这位小太监所犯何事？他冒冒失失冲撞了皇后，惊扰了凤体。我当是什么大事呢？就请皇后看在微臣的薄面上，饶了他吧。哼，本宫惩罚下人，于大人，这事儿你也要管？臣不敢，臣只是见这个小太监本是出于无心，并且已有认错悔改之意。还望皇后宽宏大量，以仁德之心对待下人，他们才会感恩戴德，誓死效忠啊。哼，于大人是在教本宫怎么为人处事是吗？臣更是不敢。臣以为，日后母仪天下的可是皇后你呀。哼，既然于大人为你求情，本宫就暂且不追究。若有下次，绝不轻饶。哼！谢谢于大人了。好了，不说这些了。我刚才去天目道长处，发现房门紧闭。你知道道长他去哪儿了吗？我师傅出宫了。出宫？啊，他查到那个仕女图，说流传宫外了，去叫什么鬼市的地方，他去调查去了。有线索就好啊。等他回来，我再来找他吧。行，等他回来，我第一时间通知你。小蘑菇，你师傅这个人守正辟邪，有胆有识。你跟着他可得好好学学呀。我会的。
你只是个太监。不是，太监怎么了？太监也是有尊严的。你好，你看看你，男人你说什么？你赶紧给我滚！你有什么资格说我？滚！滚就滚！我滚！全组都往这看啊！所有闪光灯都冲我朝着啊！我是女1号啊！来，吕哥让一下。你看我师傅就不撒手，哎，不拍也不撒手，帮我身高点，就搂着。哎呀，其实他乐在其中呢嘛。走。不用使劲跟他处理。看过了。可以。你们看它移动的时候，下面都有一块轨道，看到吗？电视剧都是骗人的。花瓣散开，掉落，风轻着断手。秋过，谁剪了黄绸？痴心的结太多，多情真难过。这爱恨的漩涡，谁破？